刚刚我们从冰箱里拿饭，一打开冰箱，我以为进厕所了呢。臭豆腐、螺蛳粉，还有个半开的鲱鱼罐头，给我们兄弟把饭全扔了。那冰箱是公司的，又不是他们的，我想放啥放啥呀。那都是吃的，怎么那么矫情呢？他们受不了就别用啊。这么养大的东西为什么不放家里冰箱呢？我家没有啊，那买冰箱不得花钱吗？还费我家电，买那干啥？那冰箱是放食物的地方，不是他养蛊的地方。现在的冰箱整的跟潘多拉魔盒似的，你永远不知道下次打开冰箱有什么惊喜在等着你。那公司的冰箱我有使用的权利啊，那谁受不了可以不用。这谁又给我贴上？办公室味儿挺大的，这么多是不是太没素质了？我这个人素质一直不怎么样呀，爱用不用管。你这儿提的不太好，你也管？他啥东西都往冰箱里放，我们现在去的都没法工作了。味道确实挺大的。是啊，那楼下保安过来撸我手，我都以为啥东西死里了。干啥呀？去厕所喘口气儿。带我呀。反正我闻着没啥味儿，他们就是太矫情了。我不起就死，矫情你妈呢？你这是往冰箱里放饮料吗？这是我下午要去送宴的。你看着没，多吓人呢！只有你想不到的，没有他放不了的。反正你告诉他，那旧冰箱我们不用了。他要是再把那些东西清出来，我们就让他和他的练金花一起离开办公室。创哥，我错了。想留办公室行，我们新买的冰箱你一下不能碰，听明白？那我现在拿出来。一个放进去了。没事，我拿出来。